很多花友呢，在我们家也买过百合，或者说养过百合。他问我开完花以后怎么办，我说你开完花以后扔了再买啊。他说嗯，我说嗯是什么意思？我说不扔嘛，你教教我们都好可以。原来我跟大家说过啊，就是百合花开花之后呢，这上面的这些个长花粉的这些花蕊呢，您就给它拿掉。拿掉以后呢，有效的可以延长它的一个花期，也就是说相当于给它做绝育了哈，相当于做绝育。那有话说不做，不做呢，你可以看到这个，尤其是这一根这上面，你看它会在上面浪费很多的营养，还在这儿长呢。你看这个也是，这个也是那个道理，你看到没？它会在这儿还长。所以说呢，我就说你们开完以后，你把这个一开开就把这个花粉拿掉，开完之后呢，卸了之后就把这个给剪掉，剪的时候你就直接光剪那个花头这个位置就行了，好吧，不用剪很高。然后呢，下面的叶片啊，您给它留着，留着呢，再让它再度的去生长就可以了。生长的时候呢，它靠叶子光合作用，光合作用之后呢，它会把营养回收到这个球里边，因为它下面都是有种球的，好吧。所以说大家呢可以这样修剪，像我这样，然后呢正常的去养护就好了。养护到一定程度呢，它会自然的枯萎。而且像这种时候呢，可以换一个大一点的花盆。有的花友说怎么换盆，你可以换一个大点的花盆，然后正常的去加一些土就行了。我们家也有那种土啊，你尽量的选择那种比较松软的，一个是我们家的那种泥炭，或者说是像叶糠什么的都可以。另外一盆也是这个道理。那么呢，有的花友是怎么着呢？有的花友是直接剪下来去做鲜切花了，就是直接剪了，就是从这个位置直接剪了。就有的花友就把这个剪下来以后啊直接去做那种鲜切花了。问我这个能不能插活，这个是插不活的，没有存活的可能性。开败了这个就扔了，这个上面这些个开败了就扔了，没必要了。下面的这个呢还可以再用，还可以再重复的利用一下。下面因为是有种球的，我之前也给大家解剖过一盆嘛，还是怎么着我忘了，咱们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再给大家再解剖一盆。大家可以看到里面有个像大蒜一样的一个球，这个呢可以再度的生长，看到没？这个球可以再度的生长的，这个没事。而且呢，广东的花友也告诉我说有，他们那边有复花的，可以哈，再留着这个球，剪完了之后也正常的你去养护就行了。等到干透了再浇一遍水，然后咱们换一个大一点的盆啊，加一些土就行了。不要埋得太深了哈，百合不用太深，很多的花友都埋得太深，我不知道哪个网红带着这个节奏哈。你埋得太深了以后，有没有想过它不开花啊，在里面烂根啊，这很多事儿哈，一定要了解一下，别埋得太深，就尽量的跟它原来的这个深度保持个差不多就行了。上面继续加土，顿时一下，三颗的还是让它在里面。之所以换个略大一点的盆让它加一些土呢，是为了让它抱小崽用的，因为它边上还会再抱小崽，所以说呢没有一定的空间是不可以的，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个事，好吧。然后呢继续让它去生长就好了，这样的就是完事了。之后呢等到干透了再去浇水，好吧，干了再浇，不干不浇。然后呢可以施一些肥，肥料这一块的话呢，我还是选择花乐多优质颗粒控湿肥。咱们可以这么直接撒在这个盆表，也可以浅埋，当然了在咱们种的时候也可以放到下面，也可以做一些基肥底肥都可以，可以多放一些，它不怎么烧花的。好了，就这样子的感觉了，正常的一个去养护就好了。一篇关于百合花后的一个养护啊，简单的给大家分享到这儿了。当然如果说你家里边有百合的话，你也可以这么折腾，不过呢还是建议大家扔掉，扔掉以后呢我才可以再度的去卖给大家一些百合。就不错，就点个赞，咱们下期再见，不见不散，拜拜。